兄弟们，毋庸置疑啊，今天来的呀，依旧是个大族啊。刚梳完妆啊，说盒饭在6楼，啥都没干，先去吃饭。走 ，Let's go。兄弟们，先开饭。真假？1万完全不够。最后不该办了。打完日工，得去干一番，第二番马上完。饿的时候再下饭，这玩意需要拌上一拌。下饭了，不拌的话不下饭。今天时序打针，先干第3份吧。兄弟们，没吃饱。兄弟们，打完折工了，我看有没有机会拿第3份。我
吃了两份，我就没有干第三份的时候，从门口站个人不。啊，我去的时候他就在那里坐着。他说啥？那一个哥们拿，他说一人只能吃一份。兄弟们，第三份没吃上啊，有人看着呢，没好意思。兄弟们，现在才五月份啊。今天31度，我已经感受到横店的夏天了。好，今天不久搁棚里拍，晒不着。哎，我就两件，哎，还得是我运气好。哎，今天也算是进来了，干活呀。这碗大，千万别虚荣心作祟，真心换。兄弟们，终于拍完了，今晚饭了。兄弟们，又订到盒饭了，先拿两份。哇，太饿了，一份根本不够吃。这牢饭确实饿呀，那玩意儿跟踩缝纫机似的。今天也是体会到了踩缝纫机的感觉。太饿了，真饿呀！第二份走起，跟做了个噩梦似的。劳改饭，踩那玩意儿。啊，这块鱼不错。嗯，还没有刺。嗯，跟这鱼砸过的。爽，兄弟们，打完收工啊，今天吃盒饭真不错啊，就是饭量有点少了。我的第三份是真没有，最后一盒，这是最后一盒。啊。